Oh my god， 我已经爱上他，真是特别大，他喝了奇怪药，是中了魔法，街上溜溜达达，还是不想回家，一个人看着电影，嘴里就着爆米花。Oh， 每分每秒都想和你通电话，飞到巴黎铁塔，下次再到河南。怎样？我没事。你还要我怎样？要怎样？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蹦蹦跳，迷恋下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，我就喵喵喵。别走行吗？能别走吗？我答应你，我答应你行吗？行，按两块给您的啊，高高的。你早答应我不就完了吗？费那么多精气。慢点姐啊，常来。看，这是朕为你打下的江山。哎，别往那边看，那边还没打下来。每天和晚上都是毒烟，悲伤的道路我从不拒绝，反正于是空空空空如夜，我默默懂得过了一年。是瓜雪一只马，我我我Under water， 刷刷刷刷，一天到晚想着玩电脑。我问你，想想玩电脑不？不玩。成家不好？好。想想都是不玩电脑，成绩才能够好。你还好意思玩？想干玩电脑不？玩。成绩好不？好。想干成绩好才玩电脑，你还好意思玩？想没玩电脑不？玩。成绩好不？不好。想没玩电脑成绩才不好，你还好意思玩？想用玩电脑不？不玩。成绩好不？不好。想用成绩不好都不玩电脑，你还好意思玩？我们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大家好，这是每次要去运动的我。哇哦，马上就要开始运动了，马上我就可以瘦十斤下来，瘦完十斤我就可以找到女朋友，找到女朋友我就整个人生不用愁了。哎，为什么有家火锅店？虽然站在门口的服务员只是无动于衷的看了我一眼，但是我感觉里面的食物在召唤着我。我虽然不想进去，但是他们声音拽的让我进去。好吧，是我自己走进来，而且这货已经开始吃上了。哇哦，这浓浓的汤汁，先说好的哟，所有的东西都要泡过水才能吃，这样不会长胖。妈呀，太好吃了。先说好的哟，在碗里不要放香油，这样会长胖。妈呀，太好吃了。先说好的哟，就只能吃一次哟，不然会长胖。哎，算了吧，我的人生就这样了，吃吧。我是出来夜跑的，怎么说呢，我也很悲伤啊。自己的事情要自己做，别人帮不了你一辈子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。麻省的。麻省也是省吗？你放屁，加油。